我们也听贝拉吃什么？我自己带午餐。好的，这个烤气怪兽鲜良好，适合中国农业大学联合研发的，一顿一袋，出门带着也方便。还有人拿多多啊！来吧。对了，开始无聊了，不能游的啊！今天太冷了。走，我们捡柴去啊！走啊。好，继续走，走吧。贝拉，你也吃饭吧。今天贝拉挑的是鸡肉的，他们还有羊肉的，看得出来是新鲜的肉和蔬菜做的，鲜肉鲜蔬可以提高吸收率，既可以当主粮，也可以拌在狗粮里增加营养和口感。贝拉很喜欢吃。把鸡都带走。